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啊！街上突然出来那么多妖怪，多半又是智邪他们干的。来了。 策划妖师杀人事件，导致百姓对三大殿失去信心，将我调离都城。这一切的一切，都是你。是，静。你要对明海法阵出手，你此时方知已是于事无补，不如回城安顿好家人吧。师父，为什么？ 你我缘分已尽，你去吧，我不想对你动手，我会让你将天下苍生置于险地之中，因缘际会，一切早已注定。 明海全都决堤了！我御药师，战战<对>！烈伏龙金刚法阵，是。 我都喊你一路了，你这，是你、啊，你把他藏哪儿了？他在这里，这是困了我八年之久的地狱，他也该尝尝被黑暗吞没的苦楚。把他给我，然后滚出他的身体。好啊。 从此以后，这世间就只有一个小轩了。 起来，走，走！ 妖引到别的地方去。三姐妹，你们护送百姓们离开，带他们去哪儿啊？现在城里都不安全。去天罡殿，天罡殿有妖师镇守。好，心疼，那你和大长枪要小心点哦。嗯、走,走,走，走走走，都跟我们走！大家别慌，都跟我们走。起来，起来快走，跟上，跟上。冰儿不会死。 我得去找虎子，虎子<他>，再清醒点，虎子！<laughs> 你什么意思，殿下？伏龙城大乱，所有火牵引国，你要我见死不救吗？我只是顾及你的安全。这不光关系到伏龙国，也要流传到千羽国怎么办？但凭你我二人之力是没有办法解救城里所有百姓的。我能救一个是一个。殿下，你要袖手旁观，你自己回千羽国。我要与伏龙城共进退。 你要还认我这个王子的话，我命你保护百姓，立刻除妖。<lider. S 1> <noise> 去哪儿？放开我！我要去找我的孩子！你不能过去，那边现在全部都是妖！不行，我的孩子还在那边，我要去救他！叫朵儿是吧？我帮你去找，大长枪，保护好他。走走走！朵儿朵儿朵儿，你是朵儿吗？嗯、来。 一切代价，一定要守住冥海法阵。那妖王号令群妖干扰法阵，我们不能坐以待毙。大师帅，我们去对付他。你们不是他的对手，不要去送死。嗯、大师帅，你曾经说过，<里>一个战士战死沙场是他的最高荣誉。现在，这里就是我们的战场。 助你进攻！好！你会为你的过错付出惨痛代价。 也许会，但不是现在。铁林、嗯。啊 今年还要多久出城？爹，马上就到。驾！啊、你你干什么呢？快走啊！我我滚开！哎哎 我的，我的，放手！的。别捡了，别捡了，再捡你就没命了。我的，我的。哎呀呀，这这这这这,这,这怎么办呢？哎呦，哎呦，程长老，哈哈、哎，程长老。 不去，那那那那那那该如何是好呢？<这 S 2> 各位长老，咱们继续待在这不是办法，迟早会被那些妖发现的呀！哎呦，这整个都城都沦陷了，你往哪儿跑啊？是啊，哎，咱们不是还有一队人马驻守天罡殿吗？天罡殿、啊，快快快快走！哎哎哎，后面还有没有人？没有。 你们看见心童了吗？谁看见心童了？没看到，我们的队伍被妖邪驱散了，人都死了。那些妖都是妖宗级别以上，我们根本招架不住。听我说，现在你们带着百姓，赶紧去天罡殿，那里有妖师驻守，还比较安全。我要去找心童，我要去找找心童。走啊，快走！ 孩子，给我你哥吗？没事，快去天罡殿，走！仔细找一下。 掌柜。長官 没有为什么，立场不同而已。你为什么做我的师傅，教我武功，扶我上位？因为你是最合适的。 这古鞭，还是我第一次带你抓妖所得，想不到今日竟成了你对付我的工具了。我绝不会让你毁灭都城，那就用尽你的全力。 这才像我徒弟。 因为自己的软弱，把妖困在了巅峰谷，而现在自己的家园被毁，又能逃到哪里去呢？这样的地方不值得你守护。人固然软弱，可敢与自己软弱抗争的人，数不胜数。 贺岩，你耗尽最后精元要与我对抗？你忘了，是你从小教我的，不战至最后一刻，绝不认输。是，我谢谢你对我的教导。你问我为什么要守护？ 看看我身后这些人，因为他们还在坚持，他们就是我守护的理由。<noise> 打的还不够疼是吧？站起来！眼神不错。将来想做什么样的人呢？我要做人上人。人上人？有多少人想成为人上人呢？师傅，我的人上人和他们不同。有何不同？ 我要做保卫百姓、保护扶龙的人上人。走的路啊，看来你没有被“英雄”这个称谓所吞噬啊，师傅。嗯。大师帅和英帅都已经去了。 我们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扛住！兄弟们，大师兄他们做了该做的事，剩下的就交给我们了。无论发生什么，我们也要顶住。